来，共众将安，大家安，大家好。您知影有一个单位叫做行政院，捌听过无？啊，中华民国行政院有啊，哈。中华民国行政院已经无中华民国这四字的音啊。意思你听无？你到伊个网站你甲看，你已经找不到中华民国这四个字。绝对无甲你写中华民国行政院，嘛无甲你写中华民国内政部，是安怎？是安怎？伊毋是讲叫咱做中华民国的国民吗？伊毋是甲咱合作中华民国的国籍吗？啊，竟然你即马找无中华民国，为什么？好，伊亡国伊有甲你讲无？无呢？无甲你讲伊亡国呢，但是伊的课本、伊的教育照常你甲咱教讲伊中华民国呢。啊，所以请问，你边啊一挂推阿面呢，要搁你骂中华民国的？啊，迄款的人，你也感觉讲很可笑。但是虽然可笑，即摆兵都转来，我应甲你骂。你要叛国啊？啊，你问讲啊，叛哪一个国？所以我要讲哈，真理是越变越明，但是台湾敢那越变越模糊，因为教育。所以我要再三的强调，教育会影响一个人，教育会影响整个国家、整个社会。那当然，我这节课是咱国语班，我要给你介绍中国国情。捌去中国的野手，捌去中国的，好，手放下来。中国的印象，你感觉安怎？落后，袂落后呢？伊毋是讲有足侪钱的吗？伊有一只航空母舰呢？啊，对。迄只航空母舰是全世界十一个国家内底。唯一的国家的航空母舰顶管无飞机的，为什么？航空母舰的目的在哪里？就是要载军机去较远的所在，啊去进行战斗，这是航空母舰的用意。啊，航空母舰顶管若无飞机，啊怎么叫做航空母舰？啊，是因为无航空母舰，伊到即马为止，伊驶回来，到即马已经做较少久啊，啊嘛已经拢改装啊，啊图嘛拢画好势好势啊，到即马还阁无飞机，几啊年啊呢？两年啊呢？啊那还阁无飞机，因为伊有一条绳啊无法度做，什么绳啊？拦截绳。你唔能看是讲飞机飞起就飞起，降落就降落呢？迄只尔啊，短个跑道啊，飞机若要降落，一定爱降落的时阵，迄个尾啊，即个尾啊，爱较高连呢，啊，佫袂去互冲过呢。啊，中国的航空母舰就是专门对飞机啊冲落海底，佮即摆是毋是冲几只？啊，有伊嘛特技表演，伊特技表演的时阵哦，天空已经。伊所有的空军啊，有两个人有法度伫第一时间降落，啊，这有影唔影有影无影，我是唔知影啦。这是中国的情形。过来，中国有战斗机有无？有啊，有战斗机无？你唔敢讲啊，当然嘛有啊。啊，伊战斗机要配爱引擎无？你开车爱引擎啊，对不对？中华人民共和国到今日为止。伊个战斗机个引擎，拢都毋是中国制，毋是英国，无就是苏联，拢去共买。像即种个国家会当战争吗？当然会当战，哎，咱也袂使，人海战术嘛，对不？叫你冲嘛，叫你去死嘛。但是我甲你讲，即摆时机啊，毋是靠人坐啊，你战个啊。
中国的军方现主席伊的军备啊，伊金额有够悬，差不多是要甲美国平齐。但是因遐中国人民解放军哦，足够做生意的，每一个军队拢有咧做生意，每一个军队拢咧做物件，没有国外。啊，所以因的军人算真了不起，对不对？哎，军人的目的是要创啥？打仗嘛，对不对？啊，军人哪可以做生意啊？哎，看咧，军人你看要哪战争，都无多钱啦。所以你免烦恼，中国会甲你拍啦，绝对袂甲你拍。中国甲现主席为止，甲今日为止。当然你无定你即马看的报纸会学到中国，因拢知影一半尔。咱来想看卖啊，你感觉全世界的军事武力武力啊，你感觉第一强的什么人？美国的亚洲。好，你唔对啦，不是美国啦。我乃知影两年前，因伫开会的时阵。美国的军方的代表跟中国的军方的代表，你说当然中国的军方的代表说，哇，你美国好了不起啊，你的军事武力是全世界第一的，甚至和他的国防部部长美国挑战给他邀请去军方呢。所以军方不是秘密呢，给你看，是什么给你看？看了跟问说，请问啊，你觉得你中国的武力和美国，你现在看到这些武力差多少？他说啊，差不多二十年了。但是郭正刚他的军事评论员说啊，不是二十年了，是五十年了。这就表示说他讲到有法度啊，让你解放来看看我的武器什么东西，这有什么作用？震慑你，不能随便要开战，你若开战你就该死哦，震慑。你知影美国的进步甲什么款的情形？但是美国甲中国伫讨论讲哦，这个世界什么人的武力上爱强啊？中国甲美国讲哦，你美国第一啊，甲国语同款啊，美国第一啊。你的答案错了，什么人第一？日本第一啦，咱第一啦。你听我，哎，咱拢点点呢，咱拢日本人呢。你未习惯做日本人，对不对？你都未习惯呢哦，啊，读个半天啊，干那读到为只读个为只过去啊。咱日本人呢，咱第一啦，啊，谁人来第一？你知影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啊，大日本帝国有几只航空母舰？二十九只航空母舰哦。中国到即马建军到即马已经68年、69年啊。一只都无啦，迄只含半只嘛无准成。安尼武力要打台湾，所以日本的海军的自卫队甲中国呛声：你若敢打台湾，48小时内底，你浮伫水面顶端的船只全部甲你歼灭。安尼咱有勇气无？我无讲好笑啊！你去网络上去个 search 去个 Google， 你就知影，唔是我胡白讲的呢。你知影日本人遮尔啊臭屁？你咱知影日本人，因为航空母，唔航空母，这个潜水艇，伊服役的时阵，这个代志我两年前就知影。伊服役就是潜水艇啊、哦！你中华民国买这潜水艇啊，有啦，买两只过两只四只啦。那是用第九世纪战前以前的航空，那个潜水艇呢，让日本做新的，上新的哦。服役一年退休，搁用新的，搁一年搁退休，那遐偷者，对，藏起来，唔是偷者，伊服役一年试用看卖啊，真好，会使用啊，收起来，放在海底，放在。那个横须贺的那个潜水艇的基地，现在最少我给估计应该超150只以上，
啊，有臭屁哇！真正足臭屁的呢。这个代志本来拢无人知，大家拢叫是我后边讲的。哎，两个月前台湾的政论节目讲出来，啊，中国的国防部讲出来，哎呀，好笑哦！迄日本哦，竟然航空母舰用钱就收起来，啊，偷者，不是偷者啦。用一年啊，试用了真好啊，收起来看。你好大，你给他叮当好没啊？咱台湾有一个真好的潜水艇的基地，你知不？知不？知影举手。伫倒？北方澳。哦，宜兰的北方澳，无啥对，不过真靠近花莲。哈，花莲迄个沿岸吼，落去吼，拄澳一窟。到即马为止，美国的航迄、那个潜水艇啊，拢秘伫遐。我哪会使泄露机密？因为我毋是军人啊。我知影即个消息啦、啊，我当然讲互你听啊，对吧？啊，即马无要紧，因为即马呢，即个所谓的军事机密无起啊，你知唔知？咱讲哦，你袂当翕相哦，这是军事基地啊，袂当翕相啊，免翕啦，免翕啦。你若要滴，我明仔载天光给你啦。啊，我明仔我都给你。恁无，恁有去看 Google 无 ？Google 一个 Google Map 有无？地图啊，你去看麦啊。含恁家的街路、恁家的厝顶，什么色都看得到。恁捌看过无？捌看过野酒？哇，恁拢测泄露军事机密哦。含恁家的头前，迄什么色、种树啊、种啥，清清楚楚。我讲个哦，迄是商业用的哦。军事利用的更加清哦，军事利用的含你伫安尼看报纸，报纸就可能翕去，这真正就是安尼啊。所以你想看嘛，中国敢甲日本战，你战我看，我拜托你战。那战争啊，你听我清楚，十分钟就解决了，十分钟，十分钟的战争结束，什么人赢？日本赢。什么人倒？中国倒。啊，中国遐人。拢是贪污，赚足侪钱的呢。希拉里讲啊真好，伊讲二十年以后，中国已经是全世界上善的国家。这个新闻我有一篇文章打伫咱的官方网站顶面。伊敢若讲一点，你就听有啊。全世界无人讲95%的高官拢是美国人。也主的拢美国人，你看你讲会出来啦，江泽民啦、啊、胡锦涛啦、啊、习近平啦、啊，这较大粒的，无一人伊的主的唔是美国人，拢是美国人的老爸呢。啊，你是变哪个美国战争？啊，所以无怪，伊欠迄、那个中诶，美国欠中国的钱愈欠愈多。我问你咧，你有一个日常生活的规矩吗？那一个朋友欠你100块，要我给你借钱，你卖无？你这足酷型的呢？欠100块，要我给你借无爱？会使借？那这欠你100亿，你要借伊无？你就无爱啦。所以我有一个理论啦吼，那欠你1000块是你的朋友唔对，但是那欠你1000万是你唔对咧，上你借你哈济，干唔是？啊，就是中国足奇怪呢！煞互美借互美国的钱，煞愈借愈多。啊，所以人伊学生人嘛有爱国意识呢，尤其北大啊，伊的副总统去甲访问的时阵，去年啊去访问的时阵，北大的学生甲副总统问：“请问，你美国今天欠我们中国很多钱，这些钱安不安全？你会不会还？”南副总统还说，我当然会还啊，你这些钱也很安全啊，这些钱就像我肚子里面的一块肉，我会好好的保护它。北大的学生都拍手呢，人都有那个空军的上校，他也在现场听，听听他回去他们家想的也不对呢，他怎么说这个，这样不行啊啦，伊讲啥那袂行，你腹肚内底一块肉，啊，谁能够
手把你伸在你的肚子里，你用那块肉给拌出来，啊，如果真的让你放出来，那块肉就变成什么？米田共啊，这样会行吗？不行，啊，又说，又等一下，啊，还有呢，又去拼，夭壽哦，美国这个国家，在那个他要独立1867年那个时候，那块啊，在他刚刚为英国移民去美国的时候，把英国女王借很多钱，啊，照道理说，啊，行给英国钱，对不对？伊不多行啊，伊不爱行啊，打一仗，独立战争，打一仗，美国赢，啊，那赢爱行无？免行，准拄好。过来换荷兰、西班牙，西班牙借钱给美国，美国讲，嗯，即摆钱借那差不多啊，打一仗，美西战争，1898年，打一仗，欠的钱拢免行啊。免行，抓来去挂四块土地给美国呢，殖民地给美国，波多黎各、关岛、古巴跟菲律宾呢。所以美国曾经拥有菲律宾呢。现在美国欠中国足多钱的。啊，那个上校伊讲吼，嗨啦，嗨啦，再打一仗，伊就免行啊呢。好聪明的。那个空军上校，他的名叫做戴旭。啊，过来，希望咱愈欠愈多。这两年前，唔欠足多钱啊，对吧？啊，美国怎无钱咩啦？美国还无钱，就印钞票。QE1、QE2、QE3， 什么叫 QE1、QE2、QE3？ 就无限量的印钞票。我问你，钞票来印这个安怎？贬值，这大拢知影嘛，对不对？啊，一边印，啊，即摆印嘞，我发行公债，发行公债要搁客气啊，甲中国的财政部讲，哎，你中国你要负责买这20亿的美军的公债。中国讲，哎，啊，你美国人，你想我读个歹呀？我无爱，伊会使不爱无？会使啊。伊美国中国讲，你不爱，无要紧，因为我家己买得。他说管理买不然刷起来，啊，中国财政部就等于想想，欸，不对呢，他要自己买，要怎买？国银啊，国银来买，欸，这样国银的多少钞票贬值，啊，欠这么多钱给贬值的多少，别说什么贬值一毛钱，啊，就不得了呢，啊，我第一天还没去跟马上又开记者会，我们要买呢，啊，有一段又很趣味的中国，哦，有一阵啊，伊讲吼，安尼好，我买甲你，我不要美金啦，我来买欧元，啊，就歹势，欧元在破产。所以，我甲你讲，即，這个世界来讲吼，即，這個，全球拢啊，国际上啊，拢是美国伫操纵啊，伫操盘啊。即摆全世界唔惊美国，干那一个地方啦，啊，什么地方？台湾民政府啦，啊。咱认真拍拼去研究国际法。所以我对你讲，咱这少年啊，爱读国际法，爱读国际的法律啦。这个可恶的中国国民党，从来唔捌提拔台湾人，从来咱的外交官无台湾人呢，有啦，拢低阶啦，迄官阶啊，拢是中国人，你甲注意甲看，无一个例外啦。啊，喜欢来买你中对台湾人，伊不爱互你知嘛，不爱甲你教嘛。啊，你唔想讲，我爱甲你教呢。咱这边9月初4、9月初5去美国开记者会。你机器人，你捌看到一个会议内底、酒会内底、记者会内底，有80几个、甲100个美国啊，啊台湾人才32个尔尔。你捌看过迄款会无？唔捌呢。啊，有真个同心甲我讲啊，嗨啦，普通时英语就是讲家己拢袂歹呢。那个是阿杜阿才跟他说 Hello 还贵呢没有啊阿伯想着 How are you 阿国贵呢还没有啊阿人你说什么听没有阿你看会害我所以咱这些少年呢你要去读英语啦一定要把英语还是把日文学好英语是国际上的语言
日文是咱的母国的语言，这两个字你怎来读？咱真在真可惜的是啥？咱台语文无文字，本来咱是一直在想办法，讲要台语文要创造文字。哇，咱一个讲来讲，夭寿哦！台语文的派别啊，几十派啦，讲伊讲的台语较对啦，啊这边讲伊讲较对啦。啊，即嘛，干那这十几派干那冤家吼，啊就免讲话啊。啊，你看，安尼有可能无？所以我也是在想，咱台湾民政府执政以后，咱就设一个单位研究台语文的文字，咱创造文字。韩国就是安尼来啊，韩国的伊字上台嘛是因创造，伊嘛用汉字啊，创造以后。未通，小阿未通。拄啊开始的时阵，大家一定无爱嘛。但是久，你甲看韩国字，看着嘛水水啊。但是拄啊开始，人无人买啊。日语嘛是同款呢，嘛是汉字，啊只阿伊有诶哦，伊去家己创造文字。越南伊嘛是同款，伊即边啊即国家想要脱离中国的迄个影响，创造文字。所以现在有一些人说，你创造文字干嘛啊？汉文化真好嘛，汉文化真的很烂。你若要说全世界三大那个古文化，中华文化没有在内，中华文化没有在里面。所以呢，这种的不会文化，咱爱那边做什么？台湾人本身的气质真好，问题是台湾人还有一个特点，总之，这点现在没人没啦，但是以前有啦，听好清楚啊，我是说以前日本时代有啦。日本时代的时候，奥多新兵后藤新平做民政长官，二十几岁东京帝大毕业，日本天皇给他派来台湾做民政长官，做两三年以后回日本，天皇给他召见，他说啊，台湾好管吗？哦，很好管的，有呀啊，那好管，台湾人家姓啥米呢？爱钱惊死，爱做官。哎、欸，你免笑，我甲讲，日本人嘛是爱钱惊死，爱做官；美国嘛是惊死，爱钱爱做官，敢不是？对不对？對这是啥呢？全世界拢同款呐，敢不是？但是，咱台湾民政府无同款，对不对？對你会记得哦。你若做官贪污，我跟你找你清查咯。我不跟你开玩笑哦。迄不是用巴肚听来解释。贪污绝对跟你清查。尤其初期啊，都唔是讲后期就会使，初期就是讲会足严的。所以你讲要让你去做官，你我都做有。顶官安怎讲，你安怎做就好啊嘛，敢不是？一切为百姓设想嘛。那就没事了嘛，你想你有头路，因为你的头路如果要跟你死，要写报告问中央的那个，可不可以说劳动局，不然轻轻听着要跟你抬头就抬头了。现在公司你的薪水如果一个官头家就这样，眼睛金锅看你跟你抬掉，这样才省钱，后次不行，后次绝对不准这种。咱后次台湾民政府执政以后，咱受教育拢免钱，为幼稚园开始，读到大学，你若要摕读到博士班，拢同款，学费拢总政府给你出，安尼好唔好？好。一个现成的，现准时读大学的，有80万人有助学贷款，咱在座有助学贷款的举手，有助学贷款的，啊都不爱举手先啦，有助学贷款的举手。好，听好清楚哈，我们一执政不用还，不是只在座免行啦，所有的学生拢免行。后者讲，咱台湾人读册爱钱，遐去中国啊，读高中来台湾，你给生活费，搁多加一个月30000块，搁给免费，哪有人这种的代志啦？那是怎样？要消灭你台湾人嘛，你不要看嘛。
所以我甲调查起，哇，还那八十万的，所以你哪一个读册吼？去甲提钱，去甲借钱，当然爱卡手较紧的，因为今年我们会执政了，借着偌济拢免还，但是甲钱人借钱爱还哦。我先甲你讲，你免阿白借哈，你我秘书长讲吼，我是讲读册尔哈，念书哈，听我清楚啊，念书啊。然后你即马无伫，你即马无厝的举手，你没有房子的。恁老爸老母拢无尊称，无你的名诶，举手啊，真好，哇！恁来遮对啊啦，我们一执政，你若你有满十八岁无？有啊，安尼好，十八岁以上诶查甫查某拢政府互你配当一间厝互你。恁敢若讲好唔对啦？你会甲问讲啊，几位倒来？我空头空头支票伫甲你开，你敢若好？你要知影无？要无？咩个假手？我老好，你知影我来甲你讲。第一，咱免买军火嘛，迄军火一年几啊千亿呢？含江泽民都分有着。你唔知啊？啊，你讲即摆讲哈？讲即摆讲哈？买什么物件？法唔是法国的拉法叶，江泽民分钱呢？咁四中国啊！两个到咧分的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当个公家分遐 commission 呢，几啊千亿呢？你想看卖啊？所以你甲你讲反攻大陆，拢假啦，拢总绝对假啦。所以中华民国是骗。但是真可怜，就是台湾2300万知影伊骗的，干那咱4000亿尔呢？咱有受过分的，你知影？啊，你伫外口嘛真可怜呢，所以你在外面，你的思想很容易会被他们影响呢。即嘛，那三不五时甲你讲，啊，你遐戆，你啊，你向骗去啊啦！拜托你甲问一点，民政府、台湾民政府到底甲我骗什么物件？所以我要问各位，台湾民政府甲你募款无？那有甲你募款的，请你举手；啊，那无甲你募款的，请你举手。拢无咧，对不对？这拢属实的嘛，敢不是？所以你爱怎样呢？外口过去哈，咱伫这个台湾这个社会内底，因为中华民国杀了我别讲，杀了我别骗，啊，这么真正骗子，不爱讲伊骗子，骗子在讲咱这真正的伫做代志的这个政府，台湾民政府讲咱是诈骗集团。让台湾人惊吓，唔敢来。咱今年的过年农历初一，伫联合报、甲中国时报顶半版头版，足大个，你有看无？你想看卖啊？咱唔是刚刚顶头一摆呢，顶足侪摆啊呢。政论节目敢敢甲咱讲，讲甲咱批评有无？拢撇开，都不评论，干哪呐？视若无睹。刚才别说，无台湾民政府这个组织的，其实台湾民政府应知无？知啊，咱的车红白四给你走啊，咱的身份证20000几分你走啊，那唔知道为什么你不敢评论？你就足清楚的，因为 NCC 控制了言论，伊唔敢讲台湾民政府。含咱想要去电视台买时段，因为咱本来讲甲美国讲，你拢无华，即、這个也做迄、那个，迄、那个也做，对啊。啊，伊讲，你嘛甲中华民国讲哦，啊，节目一个时间回来。美国讲啊，迄商业行为哦，他们不好插手，啊，不好插手好，啊，无甲你买。今听了讲哦，台湾民政府主持人林志深不爱买。卡侪钱都歪卖了，你们为什么要怕我啊？你中国有谁惊我啥？啊，我那真正叛乱还是啥物话？你敢掠去嘛？所以可见吼，即马伫台湾吼，当诈欺犯拢袂用掠呢，对不对？伊讲我诈欺，我即组织诈欺啊！我即诈欺就故意弄诈欺呢，伊就用安尼讲你哈。上奇怪代志，我国讲互你笑。
迄种讲话，我实熟悉嘞。迄有诶南部啊，较真卡啦。妈妈听听诶，爸爸听诶，讲哇，阮以前囡仔做囡仔时阵吼，我著知影遮代志拢知影呢。诶，我嘛要来受训，爸爸妈妈要来受训，六七十岁啊，走来受训。受训遐了，等于吼讲，诶，阮囝爱来受训，阮后生查某囝拢一直爱受训。叫后生查某讲，你们为什么不去受训？啊，查某是已经嫁翁啊，有囝婿，啊，囝是中国人。伊甲讲，迄诈骗集团呢？迄个囝婿讲，偌酷刑呢？佮打电话报警，啊，警察来呢？啊，咱这个同心同仁，唔爱看到警察嘛，去烦恼咧无？打电话甲酒店讲，台南州的啦，讲。哦，警察要来讲要来来阮家呢。伊讲，就你甲讲，你免烦恼。你所有物件，包括身份证，包括你的上课物件、上课的讲义，拢好看。咱在座，你有一份公文是中华民国的内政部发的公文，你有无？讲台湾民政府不是非法组织，有无？有这份的举手，啊，无的举手。啊！你上高级班你还阁无？啊！你初级班就有分啊呢？哦，哎、欸、嘿，小蛋小蛋，你讲好，你何里物件拢无你看呢？他第六好啦，多谢你甲我讲啊！我甲你讲，台湾民政府，迄警察来，伊只资料好看看，迄两个警察看看安那？买啊，收起来，回家。算了，台湾民政府不是非法的租金呢，咱是无向中华民国登记是没有错，因为中华民国这个租金爱向咱登记才对呢。我无话白讲哦，有一天，你中华民国若无给咱登记，我们立刻取缔。因为咱即马无法呢嘛，咱的黑熊还袂正式嘛。有一天我们正式的时候，你好大什么人佫讲中华民国？我甲你讲，我绝对黑熊去甲你啊，而且甲送去法呢用鞭刑。你免烦恼，我伫你只只只讲话拢是电视在转播呢，上少三十万人还看现场呢。台湾民政府没有向你中华民国登记，你中华民国要向台湾民政府登记才对呢。台湾现主席要跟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啊，旧金山和平条二十三条啊，美国是台湾的主要占领权国，中华民国是受美国的委托在咱台湾执行占领的任务而已。咱有去过美国对不对？上去过的好好好，还有你说得很顺遂的你，那个不是你啦，那个读作烂，知道不知道？那字读作烂，咱去告美国啊，你不记得了呢？啊，你告赢告输？赢了，赢了很大声。美国跟你说得很清楚嘛，台湾人没国籍，台湾人无政府，中华民国不是咱的政府呢。台湾人生活是政治的连接，什么叫政治的连接？你伫选举就政治的连接啦。伊是感觉你甲你模糊，甲你模糊。来，我问你咧，过去的选举，不管什么选举，捌人去甲你买票，摕到红包的举手。哦，遮侪人，你看。你若无牙，我讲你巴肚疼，我甲你讲，你有收过，还佫无甲人牙签？你哈，有人无收，像我拢绝对袂收的，收袂着。阮家的隔壁买，啊，怎甲我就偷跳过？啊，咱即要去找你，你讲，啊，为什么我没有？伊讲，啊，都命大无你咧。无定伊怎贪去嘛，不一定。所以，伫台湾伫即种的环境内底。我相信你也已经欢喜讲你今日来受训，你阁上到高级班，这无你有迄本《新台湾论》，我唔是你好看的，我先甲你讲哦，
你摕一本回去吼，唔通讲我这本遮高吼，要互人知影讲我有咧读册哦，囥喺红格桌顶。人若来讲我有咧读册，你会通啦？你若无通吼，你后摆来吼，我讲啊，你有新台湾有摕来我看，啊，然后个白白吼，我唔讲讲变形了，你来注意，我先甲你讲。爱读啦，好唔好？啊，无你开迄个钱要创啥？对不对？哎，迄嘛无伤呢，算足贵的呢。但是伫外口卖到有够好呢，1500块一本用抢的呢。啊，我讲实在啊，你外口一本1500块爱抢呢？哎，啥啦？迄外智慧结晶啊！你若有法度将我台湾新台湾论内底论述甲打败，我马上收起来。到今日为止4-5年啊！没有一个人能够打败啊！哎呀，你免拍手哟！我若讲我，你拢无要拍手啦；，若讲你，你就要拍手啦。啊，主输啊！哎，爱改善对不对？啊啊，打打改无要紧，但是卖改修慢，互我烦恼。咱即马你点招，有一天可能真紧的时间，你们也会被点招啦。你国际班毕业。你们得到很多的权利，第一，你会让参加滚秀的考试；第二，你今年8月15日要去日本靖国神社要去祭拜，你有资格；第三，今年的12月20日到24日甲天皇接收，你有资格。但是你钱要家己出咯，无骗钱哦，因为咱无钱啊，对不对？哎，还算公道吧，对不对？家己坐飞机，啊！咱台湾，咱来用台湾民政府处理哦。哇，你免烦恼，咱大的拢是六粒星，啊，车拢是新的，有哪样是拢新的？饭店绝对拢足赞的。有真侪同心甲我讲哦，哇！我参加旅行团，唔捌参加遮尼好个呢。大个饭店 ，dom 就是巨蛋，迄上新的嘛，日本即摆上新的嘛，住伫巨蛋。5天4晚38,000呢，38,000块呢台币呢，当然嘛飞机啊，啊飞机搁伫上山坐呢，上山的飞机起飞吼，会加2000块啦。像上山伫台北市内底嘛，你若伫桃园吼，上2000啦。啊，所以你用现在甲我问讲，啊恁台湾民众要位的，我当然嘛上山，我当上好的就对啦，我是代表政府呢。你也想看咩啊？所有人出去拢穿制服，那你和大家看下咱穿制服的情形。咱所有的人拢穿制服呢？啊，他带迄张广告啦，迄、那个伫《中国时报》《联合报》迄张广告来，迄张啦，迄张我出来。哦，你有看无？这拢是制服。啊，这不是今年，这3年前的，帽啊，甲即卖帽啊无同款，有啊？3年前咱就去呢。来，你甲看迄个广告，哦来。哦，你有看无？这个所在，这个相片有无？我不是要看这个啦，我要看相片啦。这张呢，就咱去机场翕的，因为我代表台湾民众所有的人，我无护照。啥啦？美国要叫我去美国，我讲我没有护照。你怎么会没有护照？我因为我不是中华民国的人，所以我不爱签。我代表大家人不爱签。我讲，我想你美国关伫遮，安尼个逼，我们的旅行证件就会很快拿到。我哪摕到，咱拢总摕到啦，对不对？是搞咱的旅行证件摕到，我甲你讲，拢总免签证。194个国家，美国人会当去的，咱拢会当去。而且美国的大使馆会替咱服务，咱唔免设什么大使馆，因为咱摕一本就是美国军事政府发来呀，伊也甲咱负责啊。所以咱若去互绑票，美国爱去处理。所以我们要赶快达到台湾地位正常化。我们只要一正常化，全世界的人看台湾人哦，我跟你讲，这块土地开始大家拢来移民啦，大家若查某拢要嫁互查甫的，啊查某的，哎查甫的拢要，哎我看，那查某的拢要嫁互咱的查甫的啦。啊！那查甫拢想要咱娶咱这查某啦，是安怎？伫咱这是
我跟你讲，台湾民众若正常化以后啊，你想有厝住，免钱的；啊，有头路，袂甲你死，健保拢免钱。我甲你讲，到迄个时阵，到迄一天的时阵啊，你讲全世界对台湾这个土地拢另眼相看的，对不对？但是迄个时阵，咱台湾人的文化水准都爱全面提高了。我看恁大家开始都爱全面提高了。起码现在吃外口你吃薰的哦，薰啊吃了袂记得，剥掉，给弹出去。啊，你无想讲你弹出去？你弹出去，总是爱有人去甲捡嘛，敢毋是？你敢看人日本人，绝对袂讲剥啊，给弹出去。这无比中国人好，中国人是哈喂，台湾人是无这套啦。但是这基本上的生活道德，你台湾人嘛爱培养呢，对不对？你台湾人就即马还不错啦，咱即马是咱的咖啡厅，那无人你甲你顾啊，落30块就去取饮料啊。拄我开始的时阵哦，欠钱呢。我甲讲，哎，等你上课，我就随来讲啊。但即摆唔会啦，即摆佫加钱啊啦。啊，慢慢加，30块就落30块就好啊。啊，话讲啊，我都免走，免，做你卖免走。30块就交，30块就好。即摆是袂啊啦，即款还不错啦。即摆食薰的习惯足歹啊。我甲你讲哦，后摆当然咱无法度甲你规定讲卖食薰啦。但是呢，实际上抽烟实在是不太好。政府官员食薰，就你有缺点在人头壳迄个身躯顶嘛，对不？那要给你拜托代志，给你薰，给你请，你就吐起来咧。这食薰还阁好呢，刷的槟榔阁摕出来呢，哎，食槟榔还举手。哦，你们四个我要特别注意哦，唔能够食槟榔啊啦，真的啦。当然，那槟榔是台湾文化。它是台湾文化，我没有说不好了，但是现在不能吃口香糖了。即使口香糖也不好，但是我有当也吃嘞。口香糖我是给它当作刷牙，所以要让各位咱知影，就是讲咱的文化水准爱提高。啊，系啦，我中国的国情讲到位遮去。我要讲中国哈，中国要甲现在要甲日本拍，差足多。日本讲日本的武力是安尼第一，我甲最近我才知影，是有关人士甲我讲，伊讲哦，你敢知影？是美国人讲的，美国人讲，你敢知影？这个夭寿日本哦，迄 F-15 甲改做 F-18，啊，比性能比美国的较好，啊，转去卖予啥？卖予菲律宾，卖予越南，因为菲律宾、越南最近伫甲中国特别战着啊。敢买足多的，刷了一船，做船日本专家，做足一船的，到菲律宾，到越南。所以即摆越南到菲律宾拢出来甲中国呛声，要拍来啊，试看卖啊。菲律宾几啊摆甲美国举行演习，中国抗议，有效无？无效。安倍晋三去拜靖国神社。菲律宾人替安倍晋三讲话，你中国敢那未输希特勒嘞？你敢管啥？呛声呢？什么时阵讲变成菲律宾这派啊？是安那？因为日本卖足侪船，卖足侪飞机，给菲律宾。啊嘛卖足侪船，足侪飞机，给越南。啊！伊家己本身嘛已经准备好啊，所以中国敢向日本战无？上好战啊！那战落去哦，台湾问题马上解决啦。你有希望伊战无？甲日本鼓励者。伫这番经营，当然咱是卖讲吼，咱看徛关山伫塔，还看马烧炭，咱毋是咧意思啦，啊、哦，还是讲。啊，做诶，热迄个诶，就是讲吼，咱伫边啊伫食烧，诶，人伫食鱼啊，咱化烧啊，毋是迄个意思。
米粉未烧啦，我别讲啊，伊也该会烧。所以讲呢，所以讲哈，所以讲，中国若要赶上美国，还太早了。啊，中国即马嘛有一个真好的物件，我那算讲还不错，就是伊个高铁。但伊个高铁敢无安全？你啊看因烧浪，高铁烧浪，啊毋着迄个冰雷伫迄个桥卡有啊？伊安怎处理？就地掩埋掉。我去规个听听啊，看唔看咪跩准都好啦。哎，全世界目睭只只甲看呢，安尼伊讲甲就地掩埋，讲安尼，歪地啊啦。后尾啊讲内底还佫有迄个囡仔，囡仔的尸体还佫伫内底安尼呢。中国人真正是吼，这个国家是足下的啦。啊，但是咱即摆面临一个问题呢，马英九一直从台湾人一直要甲赶回中国去。这是问题呢。少年的在台湾，你找无头路，伊不得不讲，我都无去，我不多啊。啊，你去，问题就来啊。伊的统战，那十波去，哇，中国十几亿个的人口呢？我比如台湾嘛足多啦，你莫讲比如，但是人甲人有感情的嘛。去以后，男女还是查某去中国嘛是同款啊。安尼就甲你同化去啊！一天一天，你结婚下去，你娶中国人。我问你咧，你读几部的这战争法？我问你一个国际的代志：台湾人若甲中国人结婚，伊的国籍什么名？变伊生出来囝什么国籍？中国的亚洲，台湾的亚洲，唔知影亚洲。你听我跟你讲啊，中国人跟台湾人生的孩子，中国人，因为台湾人没国籍，有国籍跟没有国籍的结婚生的小孩子变得有国籍，所以台湾人很多娶越南的有吗？啊，台湾人娶越南的人，他的孩子什么籍？越南，啊，在中华民国就要求啊，伊甲咱台湾人讲哦，你要放弃国籍，甲迄个越南的讲，你要放弃国籍才可以嫁到台湾。啊，戆戆啊，伊去放弃国籍啊，就放弃国籍，过一天还是过两天，讲啊离婚啊，啊离婚了后边啊，啊转去啊。越南讲，歹势哦，你唔是越南人哦，你袂当转来。伊一放弃，因为伊无放弃中华民国讲，哦，我就不给你台这个中华民国国籍啊。啊，中华民国假的啊。但是人日本甲美国真好，你若要放弃台湾，诶，中华民国国籍，要变做日本的时阵啊，伊甲你讲不可以，是啦，伊讲你中华民国不是啊，不是国家，你没有国籍啊，你没有办法放弃啊。所以，但是你用坦白跟他讲，你讲跟谁讲，无人去甲你听啦。台湾人讲你唔知啊。来，我问你一个代志，我这上课拢捌讲过，日本天皇的国籍是啥物？无国籍的亚洲，日本籍的亚洲，唔知的亚洲，日本天皇无国籍，这点吼，你会当去甲日本人的面上甲臭屁。讲你日本人，你日本天皇国籍什么？伊唔知啊呢，唔捌想过呢。上海甲你讲日本籍，你讲白改了，无国籍啦。你吼，欸他过来，别家人卖讲了，迄啲骂人的话啦，无国籍咧。所以日本天皇伊的子子孙孙，伊的后生是查某仔，尤其伊的查某仔无国籍，伊若嫁予日本人，生的子叫啥？日本籍啊！啊，嫁予日本人久，时间久了，伊迄查某仔嘛会变作日本籍，但伊娶人入来。伊若娶日本查某囡仔，照道理来讲，伊个囡仔爱变作无国籍，爱变作日本籍，但是要放弃，因为天皇在日本是政教合一，政教合一，所以日本呢嘛是拄着这个问题呢。伊即摆你读个听莫一烧呢，啊，即摆是日本的天皇啊，这个制度要哪行？所以呢，
咱今日拄拄啊好，咱拄啊好日本人灌过，咱拄啊也是日本天皇，伫咱台湾实施宪法，互咱台湾人到今日为止变作有一个日大日本的国籍。但今日大日本国籍，毋是现主席日本迄个国籍哦。你嘛听我讲讲出嚟，佮讲去创造一个甚物会呢？当然拢安尼呢，我无咧骗呢。哇，学两学三工啊，初级班上过三工，高级班哦，就是四五个招招讲，咱来创哦，创一个甚物会？因为你讲，咱来创这个会，拢无人知会晓个。啊，美国讲，你台湾民警有啥？一工到你生囝，生五个安尼？啊，实在是足过分个，我感觉讲。其实台湾的地位真深啦，后壁还阁有咧呢。我定嘛，你讲还阁过咧，阁过咧，你免惊。好啦，你即马，咱行到现主席的这个地步来讲，你台湾人行到这个地步，阁过咧，台湾后壁免啦。你袂晓，你讲袂出来。毋是三工两工呢，即马变作讲台湾民众，咱做一步，下骹迄个就学一步。那你发身份证，伊嘛你发身份证，后一百块的，后三百块的，后免钱的。伊讲免钱，但是要交三百块啦，我知啦。啊，台湾人就无迄地位啊。办身份证免钱的哈，交三百块就好。你听有无？再讲一摆，办身份证免钱，交三百块就好。台湾人相信呢。免钱搁三百块多，我拿去赚的身份证哦，我合理哦，超二十块都有啊啦，彩色印刷嘛，你买几张我拢合理几张，这么简单，身份证不是讲你创出来，都全世界给你承认，唔使使用，啊你未用的是要创啥？我跟你讲实在，用咱的身份证含坐高铁都合理买车票，都爱开钱买车票啦吼。六十五以上啊，吼！你讲你提一张我看，埃及啦，打对折啦。去日本会使用，中南美会使用，是安那？后壁 USMG 的这个标志啊，美国军事政府发的呢，叫一个晶片一刷。你的资料拢出来，这种的唔只互人全世界给你承认。你顶多摕中华民国身份证，有人给你承认无？绝对无。所以在这个时阵，真假立刻分明。所以，咱会讲讲，咱伫遮咧受训。你敢爱知影你的权利，但是我必要求咱各位每一天上少爱一摆上我们台湾民政府官网。我来爱讲官网，台湾民政府贵个台湾民政府啦，讲实在就是安尼啦。共产党嘛说，民进党嘛说，国民党嘛说，拢总是统派嘛说，甲你混淆啊。所以各位苦口婆心跟你讲几波，我跟你讲，我讲半天你不一定百分之百相信，你要去求证，你要去看册。当然我们的册还比中华民国的历史的教科书不一样，绝对不一样，跟他光复节就不一样了，对吧？所以十月二十五号不是光复节，愚人节，这样你简单的不考啦。哇，你希望要做一个进手这么简单啊？啊，去考愚人节没啦？但是要我各位很清楚的知道哈，那一考下来，我跟你讲哈，你别知道吧？你别考，我再跟你讲啊。好嘞，把酒开开，卖看别人哦。台湾根据法理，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根据法理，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对的请举手，错的请举手。好，继续啊。
根据法理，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所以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的请举手。啊，来来，把酒给你，还有六个不对，你好吗？头前对了，后面不对了，那给你骗的啦。所以、哦、有很多人有去参加高考、哦、高考、哦、来跟我说，他说、哦、秘书长，我高考两次我都及格呢，奇怪我为什么我们这个郡守考试我考三次还不及格。我说你没读书嘛，为什么我没读书？很多陷阱嘛。咱拢总两点钟，够扣几条？两百条，写不完呢。啊，是非选择呢？是非就打圈打叉，对不对？啊，简单无？啊，选择一二三四，在你拣的呢？安尼扣不掉，是安怎？啊，扣拢扣几分？那头一摆来扣，大部分拢二三十分呢。啊，第二次来扣的，差不多四五十分呢。啊，第三次五六十分，五六十分还没过啊，七十分才要让你及格。这滚手简单吗？好简单哦。所以选择题先下，是非题最后才下，因为是非题会将你的头壳啊用混乱去。下来去读第一遍，第一次给读了，对，你给快稍等，再读一遍，哎不对，啊再读一遍，对。你明天写，你怎么不写？啊，怎么不写面啊？伊就在想，想几波？这条，这条敢那是，敢那唔对呢？啊，佫敢那对呢？你安尼想，了几秒啊？了要几分钟去啊？两百条无啊，一时间互你去了几分钟的啦。所以呢，要做一个滚手，头壳爱讲清楚。车爱看，我是希望讲，大家人来考啦。第四次是2月22号，对，下个礼拜六要考。刚来考的举手，两个人，这无志气的嘛？好好好，这无志气呢？咱无志气呢？来考嘛？你这惊啥？滚手考试免钱呢？啊，后礼拜滚手考试阁袂歹哦，因为你拄啊四点啊六点，哎，六点考煞总咧爱食饭诶，阁互你食一顿，免钱食一顿呢，安尼好无？好，安尼要来考下手，啊，嘛是安尼尔，叫无志气啦！我讲你这台湾人哦，要有志气啦，拢来考啦，好唔好？多谢各位，谢谢。各位同学，咱下课休困10分钟，下课休息10分钟。